故事的开始是你的名字，盘点耶耶对喵喵的称呼。小豆包，小豆包，祝你18岁生日快乐。莎莎，三生，首先非常开心获得这枚金牌吧，我和莎莎。谢谢，感谢莎莎，多锻炼我多用正手的能力。莎莎，莎莎，莎莎，一生。我的这块金牌，自己和莎莎这一块，我认为。我和莎莎，我觉得尤其莎莎这一边吧。独独，孙颖莎，我和孙颖莎的进入状态还是比较快，然后也是对困难的准备做的。孙颖一生，莎四生，莎。孙颖莎同学，我姐。Thank you, everyone.